感染甲流后咳嗽总是不好，怎么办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李大夫。最近呢，很多人都感染了甲流，那别的症状都好的差不多了，唯独咳嗽反反复复好不彻底。有的人呢，甚至咳嗽几个月都没见好。今天呢，我就教您煮一碗水，材料厨房里面就有，学会了呢，大家可以回家试一试。我们可以取一个不去皮的雪梨，半个白萝卜切成小块，3到5片的生姜，5个红枣，一起加水煮20分钟左右。那如果有鼻子不通气的，可以加2根葱白。那这碗汤呢，对外感风寒引起的发热、咳嗽、鼻塞，特别是咳嗽等症状有缓解作用。大家都记住了吗？